我刚刚那个再讲一次啊，刚刚的东西啊，你如果要再重新执行，你就这样停掉，这个可以关掉啊，再关掉。然后那个我们现在先啊，我先讲一下，这个是 pack 对不对？给它改掉好了。还有一个命令啊，叫做 place。P L A C E， 啊，然后呢 ，X， 啊 ，S 我记得好像等于100，啊，然后呢 ，Y 等于400，啊，这个呢就是说给它干嘛坐标，啊，然后 X 呢等于300，哦，这不要200了，100就好，好100，然后呢，这个 Y。好 ，y 等于400，好，所以前面这边有没有是 y？ 好，还有就是那个前面那个 x y 有没有？它没有包一圈，没有包一圈是为什么？没有包一圈？啊？干嘛？好 ，y 等于400，好，那你就是那个这时候呢再去执行。我把它 拉下来一点，好，就是那个执行，先执行一下，确定它没问题。等一下啊，有没有执行啊？等一下啊，我再一次啊，就是按这个执行，但不侦错。哎，没有出来哈，为什么？那个 int object has no attribute 啊，所以这个有一个错误，这边呢、啊，对，像这个啊，就忘记 x 没有 s 等于没有写成功，好 ，s 等于没有写成功哈，所以呢，那个再去重新执行一次啊，执行但不侦错啊，这一次还是错，啊，这个是那个 pack。哦，不是 pack 啦，就写错啊 ，pack 不是 pack 啊，不是 place 啊。等一下，你顺便学一下这个命令啊 ，p l a c e 啊，还有你要让它变大，然后按 Ctrl 然后加，啊 ，Ctrl 加这样子，你们看起来就比较舒服啊 ，Ctrl 加啊。那如果说那个不知道的话，就是按检视哦。顺便讲一下，在检视外观啊，外观然后在哪里，大小放大就是 Ctrl 加或 Ctrl 正啊。这个等一下你练习一下，让它清楚一点啊。那我现在呢再来执行，执行但不侦错哈。然后这样子就执行出来了，有没有？这个位置呢就是在什么东西？啊，就是那个什么东西，100，一个100再一个300嘛哈。那所以我们现在呢可以画，好画就画出来了啊。有没有？这个画出来了，我们再画一次6。好，然后呢执行，好这样子哈。那现在呢有一个问题是干嘛？我现在要再画一次新的东西，我希望说有没有把它原来的东西删掉啊？这时候呢，那我们现在就是顺便来讲一下啊。所以我们现在讲的有没有刚刚讲的是什么东西 ？place 啊，就是那个 place 在哪里？啊 ，place 就是刚刚那个按钮有没有？按钮算了，不要，还有一个方法，不要改成 place， 哎 ，pack。啊，原来的 pack， 原来是这个样子嘛，对不对 ？pack， 然后里面空白，我们先改成这样好了，不要用 place。你等一下呢，给它改什么东西，加上一个 side 等于 left， 好、啊，它会自动提示你。好、啊，这边呢一样 ，side 等于，哎，这要大写啊 ，left， 好、啊，所以呢，我们呢再来执行一次。啊，有没有就这样？好、啊，就这样子啊。好、啊、好，那等一下，哎、欸，不要讲话啦，注意看。哎、欸、哎，陈、欸、佩珍，不要讲话。那你要不听的人，那就算了啊。你要做的人，你要听的。等一下，按下这一个，再增加一个按钮，所以名字叫做 Play One。啊，然后呢是什么？清除。清除啊，不要讲话啦。然后这边呢，给它执行清除，
CLEAR， 好，执行清除。这个清除呢，可是没有东西，没有东西怎么办？在这边写，这个我影片有讲啊 ，definition 在这边定义。啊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在这边定义 ，clear。啊，清除。哎，注意啊，给它空一格好了。好。然后呢，就是这样写啊。然后呢，新建立方法。哎，这中文不要打啊，因为我不希望你们浪费时间啊。新建立方法啊，然后呢，清除所有图形啊，所有图啊。然后呢，在这边呢，就是打 canvas 点 delete 括号单引号哦。哎，坐到这边，今天上课就坐到这边。等一下截图，可是呢，要确定有执行哈。来，哎，今天就坐到这边了。好，然后呢，执行，但不增错。好，有没有多增加一个清除这个按钮了？有了哈，那就按一下，比如说6，然后对角线啊，然后呢，我们再按一次4，好，然后对角线。清楚，成功了，好，这样就成功了啊，有没有问题？啊，对角线，然后呢，再增加一个5，然后对清楚，啊，哎，坐到这边，啊，那我们坐在这边之前呢，再增加一个东西，啊，结束，等一下有没有？这边就反正等一下就是增加，等一下我会写在白板上啊。增加这个，然后呢，这个 combo 这边哈，最前面这边再写一个东西，好，写一个 label， 好 label， 括号，好 label label， 好，然后呢 tk， 括号，好，然后那个 text 等于，好，写上自己的名字，好，设计，好 Python。啊，图形界面啊，等一下写到这个后面呢，不会，就是反正就是模仿复制啊，然后贴上，我们今天就做到这边就可以了啊，有没有问题？然后呢执行啊，执行但不增错啊，就会出现，有没有？刚刚打的东西也出来了啊，有没有问题啊？当然不好看，对不对？不好看，在这边打一下，给它给一个背景颜色，顺便写一下这边的命令呢，叫做 bg， 好 ，bg 等于写蓝色好了，看随便你要写什么颜色啊，这个不小心像这个这样就会错啊。你写一下那个，譬如说 blue 蓝色啊，字的颜色叫做前景颜色是 fg 啊，用白色。好，这样子就做完了啊！等一下，同学呢，有做的人截图，啊，然后呢执行，但不增错，啊，有没有看到这个？那等一下你就对照一下啊，让大家看到你有在做这个东西哈。譬如说有没有画一下十边形，然后画对角线，啊，这没有框起来怎么办？先不要理他，我们下次再讲啊。然后呢，你再画一个哈六边形。好，然后呢可以清除。好，那等一下同学有没有？哎，同学等一下就是要做一个截图啊，然后对角线啊，然后那个截图啊就这样子做。我们今天就做到这边啦、啊。你们滑手机的人，你就是没做啊。我也不相信你回去你可以自己学啊。我们只要有大部分人有在学啊就够了啊。哎。等一下按截取工具，哎，不要讲话啦。然后呢延迟啊，按延迟3秒啊，然后呢按新增，那让大家看到说那个你有按这个什么东西，我再一次啊，就是有没有，等一下新增的时候你按一下这边就好了，让大家看到说你也会做这个下拉式选单，然后等一下截图你就是说啊，你要截这样子就好了。好，然后这个标志要截到，让大家知道说你有在使用 VS Code 哈、啊。
然后就是上传，然后呢把程式码也call哈，那我们今天就上到那个。